老卡车为了躲避乱窜的行人，司机乱打方向盘，撞上马路中间的隔离带，导致前桥总成脱落。这么严重的事故，在国内肯定得出动吊机救援，但在巴基斯坦仅用简单的工具就可以在原地把它抢修好，真是阿婆爬楼梯不扶都不行。首先，师傅们用他们国家独有的3轮盖，把用来救援的工具拉过来了。可以看到，就是一些常见的千斤顶和木方、铁通、支撑架等等。师傅现在先用液压千斤顶，慢慢把车头顶高。为了确保安全，师傅一边用千斤顶支撑起来后，另一边用木方垫在大梁上，防止千斤顶掉落。因为千斤顶的高度是有限的，所以只能使用螺旋千斤把车辆顶高来。这时，车主看到马路上狂奔的车辆，运输拉货转米，心情更是着急万分。维修师傅承诺尽最快的速度帮他抢修好。这过程也有所讲究，必须有2名师傅同时操作，不然车辆会出现侧翻的风险。这时天公不作美啊，下起了蒙蒙中雨，但师傅们没有停歇抢修，因为他们知道车主的时间就是金钱，等不了。真的佩服他们敬业的精神呢，值得我们去学习。师傅把螺旋千斤顶支撑到一定的高度后，再把一张钢板凳拖到车底做支撑。通过师傅们的不懈努力下，已经把车头支撑起来了。确保安全后，先把电瓶拆出，接着可以钻入车底，把前桥的零件拆卸，把 U 型螺栓敲掉。清晰可见，撞击也算严重的。钢板弹簧直接钻入水泥中，在2名师傅默契配合下，顺利把它拖出地面上。现在可以看到钢板弹簧上的卷儿明显断掉了，接着把它拆开来，逐一的检查还有没有出现断裂的钢板片，然后把另一边的钢板弹簧也是用同样的方法拆卸下来，先把气拆分，同时也是一一检查钢片问题。这边师傅把吊儿拆出来，由另2名师傅将其进行维修，把没有问题的部分安装回去。这时电瓶已经维修好了，拉过来把它安装上。把刚刚拆卸出来的钢板和断开的卷儿拿回店里进行维修，将断儿加温后再拼接起来，将其点焊处理。焊接完成后，敲掉焊痕，把背部也焊接固定。为了牢固性更加强，在原来的基础上加上一片钢板，确认好位置后，把其焊接上，然后把它敲成卷度和原来的一致。为了看起来更美观，用磨机磨平整。另一头的钢板弹簧用同样的方式维修，都处理完毕后，就可以将其组装起来了。按照顺序逐一进行调整。挣钱养家糊口真不容易啊！不管日晒雨淋，依然坚持在岗位上。可以看到，师傅衣服已经湿透了，已经分不清是雨水还是汗水。也可以说，做维修行业的衣服从来都没有干净过。真的应了那句话：干着最脏的活，挣着最干净的钱。废话不多说，言归正传，师傅已经把2边的钢板弹簧安装上去了。接着，师傅们合力把前桥抬到车底下。这根家伙重量可不轻，6、7个人才能把它抬起，放入车底后，先用千斤顶垫高，接着把 U 型螺栓装回去。在师傅安装时，我们可以看到转向臂也已经断开了，顺手把它拆卸下来。其他师傅们把千斤顶和木方、螺旋千斤顶逐一卸走，再把转向臂拿回店里维修。趁我们不注意，已经把断开的位置焊接上了。跟刚刚维修钢板弹簧是用同样的方法，在表层再加上一片钢板加固，然后把钢板90度敲弯。为了更美观，接着将其打磨，接着把它安装回去，师傅就轻松装上了。过程转向臂没有出现偏差，真是牛掰！现在可以看到，经过师傅们团结一致，奋斗了几个小时的抢修，车辆恢复的差不多了。然后把刹车片安装回去，把全新的刹车油管也组装上，再把轮胎跟轴承安装回去，这辆老卡车就抢修完成了。那么问题就来了，这么大工程维修费用得去到多少啊？